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小编为大家带来一部老师不给学生高分，学生就杀了老师妻子的电影《下课》。男主玉田是个高中老师，除了教英语，他还教象棋，可谓是身兼数职。这天，他所在的班级迎来了一位转校生大国，只见他开学第一天就把落下的功课都补上了，随后模拟考试，样样成绩都十分优秀。除此之外，他的国际象棋也下得不错，玉田也是十分欣赏这位人才。这天象棋训练，大国竟然下赢了棋社最厉害的学生眼镜哥。尽管如此，玉田还是考虑到眼镜哥比赛经验丰富，随后派了眼镜哥出战比赛，这让大国十分不满。于是在第二天的实验课上，他故意跟眼镜哥一组，并在期间耍了一些小手段，这让眼镜哥眼睛受到伤害，学都上不了了。无奈之下，玉田还是得派大国出战。转眼大国的作文成绩下来了，万万没想到只是个 B 加。于是大国下课也没走，就要等玉田给自己个说法。对此玉田说道，你的文笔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我说你这个三观不正啊，小伙子，明明是个坏蛋，就让你写成了大英雄，你瞧瞧你写的合适吗？反正我是不可能给你高分的。说罢便离开了。万万没想到，大国依旧不放弃，随后他偷偷跟着玉田，将他的车胎扎漏了。对此玉田完全没想到自己竟然遭人暗算了，随后他在课堂笔也不出水了，连午餐也找不着了。这还不算完，紧接着大国又找到了同学香秀。话说这香秀其实喜欢老师玉田，随后大国便暗示香秀，我其实看得出来玉田对你有意思，这一招可以说是十分狠了。这边玉田正在提交教授升职申请，本以为会十分顺利，不料却遭到了领导严厉批评。要说这是咋回事啊，果不其然是被调包了。随后通过研究，大国发现这个作文里的很多用词都和大国的口语十分相似，于是他便找到了大国，但对此大国那是完全不怵。随后他还威胁玉田，如果我在毕业之际没有拿到全 A 的成绩，那你和你的家人就小心点吧。要我说，现在的小屁孩都这么厉害了吗？见状，大国找到了对方的家长，万万没想到在说明情况后，大国爹直接急眼了，永强不许你污蔑我儿，不好意思，我叫玉田。出来后玉田左思右想，不会真有个永强这个人吧，于是他便联络上了玉田的上一任老师永强，很快两人便见了上了一面。刚坐下，永强就说了他在学校时期嗑过药，后来从良做了老师，结果一次因为大国的作文给了 B， 所以惨遭暗算，没有办法，他只能给了 A 并离职了。这让玉田不禁思考，一个区区高中生城府居然这么深，于是当晚他就把对方成绩改成 F。 行啊，我们玉田很刚啊。大国在得知后那是十分生气，随后便开始展开了设计。他先是鼓励女学生香秀给玉田写情书，然后就直接将其推下楼摔死了。很快学校就发现了尸体和情书，这样警方自然而然就怀疑到了玉田。对此玉田那是十分委屈，无奈之下自己只好找永强作证，但对方却以自己以前嗑过药避免留下把柄拒绝了。无奈他又找到了玉田爸爸，在一番诉苦之后，玉田爸爸终于被打动，随后还将大国暗算玉田的记录视频交了上去，一切真相大白。而大国也惨遭学校开除，还被要求不能靠近玉田一家。话说这种要求又有什么用呢？没错，一切正如小编所想，大国完全无视了这个要求，并潜入玉田家，搞死了玉田媳妇儿，还带走了对方的孩子。那要说我们玉田此时在干嘛呢？哦，原来他正在洗澡。在出来发现情况不对后，他赶忙去了学校并找到了大国，随后两人一番战斗，玉田终于打败了大国，救出了孩子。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成绩只是一个数字，千万不要因为过度追求数字而丢失了自己。你还想看哪部电影解说呢？欢迎大家在视频下方进行留言评论。喜欢本期视频的小伙伴们，别忘了点赞加关注。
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。